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你们能体会一个在冰箱里边住是一个什么效果吗？米修找着的，又蹦下去了。蹦下去了！现在外边太冷了，就开始挠车要回来。来吧。冷不冷？去，趴着。采暖可能是没有油了。采暖可能没有油了。采暖我也没点，反正我也不点。老姐这会儿没点着，不点了。然后再睡一会儿。刚刚，才起来，做了个视频。猛哥刚刚给我打电话，来不上了，他那块儿。今天又有人改装车去他那改装去了，然后我今天把东西往回拾掇拾掇。本来是这片水域给那个猛哥留着，到时候我们来挂鱼的。结果今天早上一看，我没挂上鱼，电鱼的来了，上里边电了，我就不准备再挂了。之前出了个视频，然后那个就是关于电船那个，很多人质疑我说为什么不报警。在这里我跟大家伙澄清一下啊，不是不报警，报过。基本上他每次来我都报警，包括这一次。但是呢，基本上兄弟们，特别是电船啊，如果他们来的时候没有人，没找人，基本上他不会来。就是说那个每个开着电船的来电鱼的。都和当地人有千丝万缕的关系，你这边报警了，就哪怕你打的是110，然后不一会儿警察肯定到这儿了呢，就是一说一弄都认识，然后就把他赶走，啊，走吧，回电了，鱼也拿走了，船也拿走了，就啥事也没有了，人家还得说拿两条鱼不？这都是我亲身经历的。所以说我上一条视频就是想跟大伙儿说一下，不是跟大伙儿说一下，就是说把这个发到网上，让重视一下。以后如果是再有报警的呢，就是不会出现这种我打电话报警了，那边来个人把这个撵走了之后就完事儿了，这个并不是我想看见的。所以说大家伙儿呢也不用这么喷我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也是质疑我为什么不报警，报警要有用的话，我真不往玩。我这干嘛做那费力不讨好的？至于那个车牌号什么，其实我都拍到了，兄弟们。但是在农村呢，不像城市，农村的人只要你往上捋过五个人之后，你发现都有关系。你往上捋过超不过五个人，必保有关系，都是认识的，到时都是事儿。我就是想那个发这个视频呢，就是想这个让那个。上面重视一下，就是把这个事要禁了，就是说不管是谁电鱼罚款很严重，而不是说这个板子高高举起轻轻落下，到这儿到这儿喝一顿走了，船也拉走，鱼也拿走，完事儿了，还得问警察吃不吃鱼。哎，不说这些，说的都是牢骚，希望你们能理解狼哥吧，不是我不报警，也是报警的啊。放了吧，没有用了。鸡不吃，走。划船下网。那边下，今天就下了一片。
网上有斑鱼，我看见了，估计差不多又得爆网了。呼噜呼噜动啊，在这撞啊，都是斑鱼，上层都是斑鱼，底层估计都是葫芦片子。可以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把这边网拽一拽，这边网有点乱，这边网有点乱，把这拽一拽，把这拽开拽开。好嘞，没死的，我看能不能抓住一条鱼，这条鱼刚才被电晕了。还不小，这条大鲫鱼活着呢，还活着呢，这么大的鱼，把我餐具箱收拾收拾，也都放到车上，准备慢慢开始往回拿，碗洗一洗，这碗说就差这一个碗啊，都洗了，洗洗装起来，然后把水泵啊，还有太阳板、电池什么都拿回去，上面还有个灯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他永远都不会堵车。锅底也有白鱼，但是葫芦片太多了，还可以吧，咱回家宰一斤，今天够呛够呛够呛，就是这片网基本就是洗网了，就是洗网了，没空军，没空军，上了一条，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先说坏消息。坏消息是那片鲫鱼网上只上了两条鱼，而且很小。好消息是什么呢？好消息是不用洗网了，网很干净，呵呵，也不用这摘了，直接下回直接拿回去就行下。走回去，今天把东西都搬回去了。哎，哎。
基地的东西全搬回来了，水泵、桨、船，这个什么，这些东西全拿回来了，包括太阳能板，还有电池，鱼竿也拿回来了。不是不去了，而是我不准备在那儿住了，回家住了。然后这两天把那个爆米花的锅收拾收拾，准备出去挣钱崩爆米花去。今天把这鱼摘了，哎呀，这鱼拿回来了，都是葫芦片子呀，白鱼不怎么多。儿子，别摘了，儿子。为啥？你弄衣服弄埋汰了。埋不了我。什么叫埋汰不了？埋不了我媳妇洗吗？你让你媳妇给你洗。都拿点，都拿去吧，这两条还够了，没了的。妈还在洗呢。那嘎鱼拿着，没事儿。我就看着大嘎鱼好了。可俺了，鲫鱼不拿了吗？那你给我留两条中，待会给谁拿两条？给我要鱼的。你给人拿得了，我这也够了。够了，这我还想吃，以后有的吃吗？行，待会给没了，那边没有鱼，就这几条，那边空的。拜拜。鱼总算摘完了，摘了这么一盆，嗯，摘了这么一大盆，半盆鱼。然后这是那个鲫鱼，昨天打那个鲫鱼。给那个废品站那个二叔送点儿去，他张罗吃鱼了，要不老上人那嘎达啥都找东西，你说不给拿点东西能行吗？走，没秀你站住，你站住，这石头腿跑是比我快，走，过来，摸摸，大德木。干嘛呢？没事儿，冲破二人了。妈，他们家狗好多呀。二婶儿，二叔呢？我往挂了，我二叔那天。有鱼吗？有鱼，有点像大个的。二婶拿点鱼，人家说有小鱼要小鱼吃，说小鱼好吃。这儿呢，一盆呢。看看，鱼竿。我妈呢？是二婶。我妈呢？在屋里，你妈屋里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葫芦片子。这家伙这些人呢？嗯呐。这小家伙炸。炸呀，找袋。二闺女。第二来找个袋儿去收，这玩意咋？二婶又拿几个鱼竿，然后那个把这小鱼拿了点，我这个再收拾东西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啊，拜拜，明天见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